全网100万粉丝，双11没有接到一条置顶广告，能不能反思一下自己？你为什么不反思一下你自己？怎么做那么多，一个主管广告都没接到？今天全部给我拍广告，拍什么广告他都没接到广告。打烂他的嘴！你们可以一起找一个能拍的，让甲方爸爸们看到我们的实力。找到一个好广告。哎，在电视，这电视还需要你来打广告啊？你问一下大家，谁知道那个雷鸟这个牌子？这种没有人知道的，没有曝光啊，你不懂啊。你万一给人家拍火了，然后人家这个电视收人就收我了。电视买多少钱啊4590。啊，去拍这个电视。你们谁先拍？我就是我。首先，电视主要是它的画质。你说的很对，这位朋友。哎，你是我的什么助教？我是你的摄影师。那这样吧，画质是不是？你就开一个超级棒的一个家庭影院。哇，不是，哎，拍广告啊，大哥，看电影。他这个拍的广告太没水平了，我来拍一个，把这个沙发给我移过来。这个是道具老师，躺下去，躺好，你给他找一条被子，他怎么躺着这个肚子这么大？让你们看一下什么叫真正的广告。这像不像真人在你面前？老板起来，起来，合药，这才叫真正的屏幕清晰度。来，让你的体验一把，来，3、2、1，起步。他是可以跟他讲方言啊。小 T， 闽南鲈鱼吗？哦，看到没有啊？小 T， 每年天氣怎樣呢？你这散裝於少女呢？我好温，我有被廣東人打。你卖东西要讲卖点啊，用户看到你会说卖点，他才会让你去拍广告啊。我们先从哪一步开始？陈老师上课了。第一点，有的电视它是傻瓜电视，有的电视它是四 G 电视。哎，那我们这台电视是什么？智能电视。对喽，智能在哪里呢？我就叫他开机，他就开机。小 T 开机。哎呀！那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个特别大的一个重点？我们这个电视啊，开机的时候是不是特别的丝滑？为什么这么丝滑？然后我跟你说，我一叫他关机，他就关机。小 T 关机，关机了。你能不能讲一个卖点？你能不能做点贡献？这个电视的画面啊，画面很逼真，画质清晰。拉垮，安排呀。我来，这个逼真到怎么样？我们可以在家走遍全球。你这样讲很干巴，你得要配上画面啊。跟着导游走。我们现在来到故宫墙头底下，哎，这个墙头好不好看？好看。来，合影一个。你手机放 BGM 吗？先等我走。他们两个在讲等于啥？那肯定不会累啊！我爱他怎么走得累，一直走也不累。你跟不爱的人走2步你都累死了，爱的人他走了一辈子他都不累。我们关拍广告，哥。你是我心内的一首歌。很像在里面故宫里面玩。来，下一个卖点谁讲？讲什么？我来讲那个遥控器，我想看一下这个，就是按进去它就直接直打了。你跟大家解释一下。这3个颜色的按钮啊。小号怎么这么机车？这3个按钮呢是什么呢？就相当于3个自定义的频道。然后呢，你们家里比较经常看电视的人，像小朋友啊，他不知道他怎么点到他的动画片啊，你就可以把这个动画片专门按在这里面，然后呢，你按下去它就是动画片了，哎，都不用点。然后其他的也是一样的，可以电影频道啊、综艺频道啊，什么都行。还有哔哩哔哩专属按钮，你看吗？然后还有奇异果，谁家电视上印哔哩哔哩啊？真的是。太懂年轻人了。你最喜欢的是遥控器，你最喜欢的是什么？你来音响来卖点。年轻人们看过来，他们年轻人能拿来干嘛呢？侦探，乱跳。哎，给他个广告词。雷鸟鹤6安桥音响，给你不一样震撼的声场。为什么穿这么漂亮？你不要这样讲话。哦，那你给我重新来。雷鸟鹤6安桥音响。给你震撼不一样的声场，6安桥的6哦，超级6哦。哎呀，这个花絮，感冒灵的味道有多浓？我想要病好的轻松。来，怎么给我倒这么一点水？死在苦啊！你要谋杀我？来吧，小个7成半年吧，给他唱。哎，又会唱歌了，我是累了，怎么又唱歌了？
什么歌这么伤感啊？老爸不吃。好吗？你儿子怎么？你没事吧？你没事吧？来了，我要卖广告了，朋友们。欢迎致电 TCL。你好，汽车客服中心，很高兴为您服务啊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雷鸟是您旗下的牌子吗？是的，女士啊。是这样，我想问一下，就是您这边雷鸟鹤需要打广告吗？暂时你是有什么需要吗？您这边？我这边给您拍了一个广告，然后如果说您这边有需要的话，我可以留下我这边联系方式，然后呢跟您这边宣传那边看一下有没有需要这个广告，你们要不要？哦，抱歉的话，我们这边没有涉及到这方面的业务，我们有专门的广告团队，女士啊。好嘞好嘞，那不好意思打扰您了。很抱歉，这边没办法帮到您。